好，看一下啊。那么前面的这一部分呢，是我们给大家说，通过模型类，哎，怎么跟它对应的表呢，进行一个基本的啊增删改查的一个操作。那么你知道这几个之后呢，我们下面啊要给大家复习一下我们整个这个过程啊，通过你这个模型类设计，哎，表生成，然后呢，通过模型类的操作数据表，我们要回顾一下这个过程。那么这个呢，哎，我们刚刚呢在这边定一个类，叫做图书类。那你比如说我下面啊，我要再定一个类，哎，这个叫做啊图书，哎，叫做英雄人物类啊。那么这个英雄人物类的话，我们就要看一下英雄人物类它里面需要有哪些属性啊，哎，需要有哪些？哎，英雄人物对吧？一个英雄人物，哎，需要有哪些属性？哎，英雄名对吧？哎，英雄名啊，哎，这里面英雄名，哎，你比英雄名我叫到 hname 啊 ，hname， 然后再往下呢？哎，对吧？哎，英雄他的一个性别啊，他的一个性别。那么这个性别呢，你比如说我叫到 hgen 的，对吧？哎，他可能还有什么年龄什么的，对吧？哎，比如说他这里面你再来一个这个年龄，哎，叫做什么 age 对吧？然后比如说我们这个英雄啊，他还有这个技能对吧？哎，技能你可以写一下他这个大招对吧？好，那么这个啊，我们就写一个这个备注啊，写一个备注。好，哎，备注啊，我们叫 hcomment 啊，我们叫 hcomment 吧，哎，就代表呢英雄的备注啊，你可以在里面写他的技能。然后呢，你就再往下，我们这个英雄呢，我们就现在先写这么多。那么现在你要考虑一下啊，我们英雄人物类呢，我们是让它对应一个英雄的表，那你就要考虑一下图书表和英雄表之间有没有一个什么样的关系。哎，是不是一对多的关系，对吧？哎，就是你一本图书里面呢，它可以包含很多个英雄，那么你多个英雄呢，可能属于一本图书啊，属于一本图书。那么这一部分的话啊，我们在这里面定义的时候呢，哎，那你表之间既然有这样一对多的关系，那么你在定义类的时候呢，你也需要体现出两个类之间是有这样的关系的啊。那么在这个里面我们怎么做呢？哎，我们就需要在这个英雄人物类里面去定一个关系属性啊，关系属性。哎，这关系属性呢，它呢目的呢就是建立啊，建立我们的哎图书类啊，图书类哎和英雄人物类哎之间的一对多关系啊，之间的哎一对多关系，一对多啊哎关系。OK， 那么这个关系属性呢，我们要也定一个关系类属性啊，比如说我就知道 HBook 啊 ，HBook。好，那么你知道这几个东西之后呢，下面我们就先定一下我们这个英雄人物类啊。英雄人物类的话，我们起个 class， 哎，比如说我叫做 hero info。好，那下面要做什么？哎，继承于 model 点 model 对吧？哎，继承于 models 点 model 啊，它呢就是属于我们这个英雄人物类啊，英雄人物类，那么模型类。好，在它里面呢，我们说我们分析出来这个英雄里面对吧，它需要这个英雄的名字。那我们英雄的名字的话，我是不是可以在这里面我们直接写上一个类属性对吧？哎 ，hname 啊 ，hname 它呢就等于哎名字，哎也应该是这个字符串对吧 ？models 点 charfield 啊，哎 ，maclans 呢，比如说还是写上一个20啊。20，哎，这里面就这个英雄名啊，英雄名。好，那么再往下呢，这个英雄的性别，哎，那我们想一下性别，你可以用什么表示，对吧？对吧？哎，性别啊，其实呢，你用什么表示都可以。你比如说，我可以用字符串零或一，对吧？零代表男，一代表女。我也可以用数字零代表男，数字一代表女，对吧？哎，其实你可以选择的类型有很多啊，选择类型有很多。那么这个呢，哎，我们在这里面呢，它还提供了另外一种类型，叫做布尔类型啊。布尔类型呢，两个值，一个呢是这个 true， 一个是这个 false 啊。那我就可以用这个布尔类型，哎，去表示我们的这个性别，直接就是 models 点 balance field 啊。那你比如说我们这个中国这个现状对吧？这个男的多，女的少啊，你想指定一个默认值啊？你想指定一个默认值怎么指定啊？你就可以在这里面呢，哎 ，balance field 里面加一个参数啊，加一个参数，哎，直接写上一个 default 啊 ，default 这个参数呢，就用于指定它的默认值。哎，你比如说我就指定一个 false 啊，哎，代表这个默认代表这个男啊，哎，这里面我们就写上一个这个性别，
性别啊，这个 Battlefield 呢，它说明它是一个布尔类型啊，说明是我们的布尔类型。那么这个 default 呢，指定默认值啊 ，default 这个指定默认值 ，OK 啊，false 呢，我们就代表这个难啊，false， 那么代表难 ，OK 啊，好，那么这是我们这个 HTML 档啊，然后你再往下呢，你还可以定义这个年龄，定义这个备注，对吧？比如说我现在这个年龄我先不定义了，我们就定义一个备注啊，这个备注呢，我们就叫到这它的这个备注啊，这个英雄的备注。好，备注的话我们就定一个 hcomment 啊， hcomment， 那么这个呢也是应该是一个字符串的类型，对吧？ charfield 啊，你可以呢备注你可以写长一点，比如说 max length 呢等于这个128，然后啊这里面就是我们这个备注。然后再往下呢，我们说英雄表呢跟图书表之间它俩有一对多的关系，那么图书类呢跟英雄人物类之间它俩在定义的时候你就应该体现出这种关系啊，体现出关系。那么我们表之间有一对多关系的时候，在多的那张表里面，是不是有一个外界，对吧？有一个外界啊。那么所以在定义类的时候，在这个英雄人物类里面你就要定一个关系属性啊。那么之后的话啊，凡是有这个一对多关系的两个类，我们就把上面的这个类呢叫做一类啊，简单点直接就叫做一类，下面的这个呢就叫做多类啊，我们要一说一类多类，你要知道是哪一个啊。好 ，OK， 那么我们需要在多类里面定一个关系属性，你比如这关系属性呢，我叫做 HBook 啊 ，HBook 啊 ，HBook 的目的就是建立图书类和英雄人物类之间一对多的关系，这个呢就是 HBook 啊。OK， 这里面你要注意我怎么去建立它俩之间一对多关系啊，就通过 models 点 forek 啊， model 点 forek， forek 是不是外件的意思，对吧？那么在这里面呢，你通过它来指定啊你跟哪个类之间是一对多的关系，那么这个参数里面呢你就要写上那个一类的名字啊，对应类的名字，我们这 here info 对应的是这个 book info， 所以在这里面我们就需要写上一个 book info 啊，写成一个 book info。那么你一旦这样写之后，这个呢，它就建立了图书类和英雄人物类之间一对多的关系啊，这一个是它啊，这就是我们这个所谓的关系属性啊，多类中定义关系属性。那么好，你把这些定义完之后呢，下面我们这个英雄人物类，它就定义完了，对吧？我把这个类定义完之后，那下面我要生成我这个类对应的表，我要做什么啊，对吧？首先啊，生成迁移文件，然后呢迁移生成表，我们就先把这个退出啊，我们就先把这个退出，我直接退出啊。好，退出之后我们清下屏，生成迁移文件直接呢是 Python Manager PI， 然后 make migrations 啊，生成迁移文件，然后你一回车，这里面是不是又生成一个迁移文件，对吧？那么你点开之后啊，找到这个 migration 下面看是不是又多了一个文件，对吧？但你要注意啊，就是你在生成迁移文件之后啊，你比如说我生成一个迁移文件了，我迁移生成表了，我后来又生成一个迁移文件啊，前面这个迁移文件你不要删啊，你把它留着啊，不能删，因为后面呢你看到这里面它是依赖于前一个的啊。 OK， 那么这个迁移文件呢我们就会看到这边，是吧？ hname hcint hcomment hbook， 然后呢还有一个 id 啊。有了迁移文件之后呢，下面呢我们就可以迁移生成表了，直接是 Python Manager PI， 直接写上一个 migrate 啊。好，回车，那么这里面就给你一个提示，book test 里面的002这个迁移文件呢已经迁移 OK 了啊。它迁移 OK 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呢去我们的 SQLite 数据库里面看一下，这个表呢它有没有。那么你注意这个软件啊，这个软件呢它呢你在这边你打开之后，你在这边双击它没用啊，它不会自动刷新。那么这个你需要重新打开一下，就点击直接呢再打开一下这个文件啊，打开之后你会看到这里面点开 tables， 看没看到一个叫 book test 的 here info， 对吧？这就是它帮我们生成这个表啊。然后呢你点开这个表之后，你会看到它里面有这么五列，首先是不是 id hname 啊， hint hcomment， 这三个是不是跟我们模型类的属性是一样的，对吧？然后呢你往最后你看一下啊，这个是HBook 下划线 ID 啊，它注意你注意它不叫做 HBook 啊，
哎，这里面我们要特意给大家强调一下啊。那么在 models 里面啊，哎，这个关系属性，那么它对应的表的字段名呢叫做啊，哎，关系啊，你注意关系属性它对应的哎表的字段名啊，表的字段名。那么哎，它的格式呢，哎，它的格式是这样的啊，关系属性名，对吧，哎，关系哎属性名，然后呢下划线哎 ID 啊，这是它对应的表的字段的一个哎格式，就关系属性名下划线 ID。 那么然后哎，你知道这个之后呢，我们说这个表里面的啊这个 HBook 下划线 ID 呢，它就属于一个外件啊，它就属于一个外件，它就对应着你这个BookInfo 表的这个主件啊，它就对应着它的一个主件。哎，这个 HBook 下划线 ID， 它就你在帮你呢迁移生成表的时候，它就建立的一个外件关系啊，建立一个外件关系。OK， 那么哎，现在我们这个 HereInfo 这个表也有了啊，有了之后呢，我们下面呢，我们就给大家哎再一次说一下怎么通过模型类去操作我们的哎数据库啊。那么这里面呢，我们还是清下屏，然后呢进入我们项目的终端。Python manager.py shell， 好，进入它里面呢，我把这两个类导过来啊 ，from 我们的 book test 啊，然后呢点 models import 我们的，哎 ，import 啊，哎 ，book info 和这个 here info 啊，我把刚刚我定义的这两个模型类导过来。那么现在呢，我们这两个表里面我们都没有数据啊 ，book info 表里面的数据呢，我们也把它删了。好，现在呢，我就先往，哎，注意啊，我要先往我的哎 ，book info 里面去加这么一条数据，还是把我们刚刚的加过来啊？先创建一个这个类的对象，然后呢，给它增加实例属性，叫 b 点 b title 啊。哎，我还叫它这个天龙八部啊，天龙八部。然后哎，出版日期，哎，导入一个日期函数啊 ，date time import 我们的 date 啊。然后 b 点 b pub date， 哎，它就等于我们的 date 啊。哎， 1990年，哎，这个1月1号。好，然后呢我直接调用这个，最后呢我要干嘛，哎 ,b 点 save, 对吧，哎，将它保存进我们的数据库。那么这样呢你一看完之后，哎，它就有了，对吧，有了之后呢，哎，现在啊，那我要往我的 here info 这个表里面，它这个类对应的表里面去加一条数据，哎，怎么加，怎么加，哎，是不是创建一个 here info 类的对象，对吧，先创建一个 here info 类的对象啊，创建一个 here info 类的对象啊，然后加完之后我要开始呢给它呢增加这个实例的属性啊，它是不是英雄有个名字，对吧，那么这个实例属性名呢就应该叫做 hname 啊，哎，比如说我就写上一个段誉，对吧，好，然后呢它呢有个性别，哎，它这里面还有一个性别，对吧， hgin 的啊，那么你这里面就是 h 点 hgin 的啊，直接等于一个性别，性别的话注意它这里是布尔，你在这边赋值的时候就两种类型，一个是 true 一个是 false 啊，哎，比如说代表男我就写上一个 false 啊，那么然后呢再往下这里面还有一个备注啊，这个备注啊，这个备注呢直接是 h 点 h comment 啊， h comment 啊，哎，直接等于这个它的一个技能，对吧，它的一个招数啊，这个六脉，哎，六脉神剑啊，好，六脉神剑啊，然后上面呢你注意这三个类属性我们复制完之后，哎，我们这个类里面是不是还有一个关系属性，对吧，这个关系属性你注意啊，你该怎么复制，这个关系属性代表的是什么啊，代表的就是跟你这个英雄关联的图书它是谁，它是哪一个对象，你要给它复制为一个图书跟它关联的图书类的对象。那我们现在这个 HereInfo 它是不是属于这个天龙八部，对吧，哎，我这个 B, 哎，这个对象是不是保存在天龙八部的数据，对吧，这个时候你就要指定啊 ,h 点 hbook, 你通过这个属性指定跟你这个英雄信息关联的图书是谁，那我这里面有这本图书就是 B 啊，那我就给它等于这个 B 啊，等于这个 B 之后，好，下面我把这些属性都复制完之后，我直接呢 h 点 save, 我就可以呢将它保存进我的数据表。那么现在呢你点开这个数据表，然后你在这里面你去点开的时候，哎，点开我们的黑人音法啊，点开的时候你看没看到里面的数据，对吧，然后除了这个前面之外，看一下后面写的是谁，是二，是不是就是我们这个图书表里面这条数据它的一个主件，
对吧 ？OK 啊，那么这是我们给大家说这个啊，当你一对多关系中，你要往多类里面它对应的表里面去加一条数据的时候，因为它里面有一个关系属性，那么你给你的对象呢增加这个属性的时候，它的赋值必须为一个跟它关联的对象啊，必须跟它关联的对象。OK 啊，这是这一点。好，那比如说我现在啊，我要再往我这个 here info 对应的表里面，我再加一条数据啊，直接再写上一个 here info 啊，然后呢，我们还是再加 h2.h name 对吧？好，这里面我再加一个属于天龙八部的，比如说这个萧峰、乔峰对吧？好，这个啊，那么然后呢，它的这个 h 金的啊，也是男的。然后我们刚刚给大家说，我们这里是不是写了一个默认值，对吧？如果有了这个默认值的话，那你再去给它呢增加实例属性的时候呢，你可以不写啊，你可以不写啊，它会使用默认值。然后呢，然后我们再写一个 h comment 啊 ，h comment， 等于这个降龙十八掌，对吧？降龙啊，十八掌 ，OK 啊。那么然后啊，再往下，你还需要给这个对象赋值它的关联。跟它关联对象 hbook 等于我们的 b 对吧 ？h2.save 啊，然后保存进数据库。好，下面呢，你再去这个表里面你去看的话，它就有了两个啊，它就有了两个，看是不是又多了一个，对吧 ？OK 啊，那么这是我们的这个往多类对应的表里面去加数据。那么至于呢，你去修改这个数据的话啊，增对它进行更新、查找，还有呢删除，跟我们刚刚讲的是。一模一样的啊，都是这样的啊。你比如说我现在呢，我要从这个 here info 表里面查出它的这个 ID 为2的这条数据，那我这里面查的时候呢，就应该是这个类名啊点 object 点 get， 然后直接写上一个 ID 等于2。那么它在这里面呢，它会就会把这个表里面的这条数据拿出来，然后呢保存在一个 here info 对象的实例属性里面，然后呢把这个对象呢给你返回啊，给你返回啊。比如说我这里面我就接一下这个值 h3 等于它，那么你一旦拿到这个对象之后呢，下面你就可以访问它里面内容了。比如说我就写上一个 hname 对吧 h3.h 金的啊，好 h3 它的 h comment 啊 OK。 那么你注意我们这个表里面呢，这个东西是不是还有一个 hbook 下划线 ID 对吧？对。他把这条数据拿出来之后啊，他也会给你这个对象啊，给你这个对象增加一个属性，叫做 hbook 下划线 ID， 就保存那个数字是谁啊 ？h3.hbook， 下划线 ID， 看是不是2，对吧？然后呢，我们刚刚给大家说，我们在赋值的时候，它是不是还有一个 hbook， 对吧？那么你去 h3.hbook， 你看一下它是谁。好，它是不是就是一个 book info 对象，对吧？所以呢，你一旦拿到一个啊英雄的对象之后，你想看跟这个英雄关联的图书是谁，对吧？你就直接 h3.hbook 是不是就跟它关联的图书，对吧？啊，这个你要知道啊，你要想看，比如说我要想看跟我关联的图书的名字，我就 h3.hbook 是一个图书对象，我要看它的名字就是它的 b title， 是不是它，对吧 ？OK 啊。那么你知道这个之后，这是我们去查看跟一个英雄对象关联的图书，我就直接可以，对象名点它的这个关联属性啊，关联属性。然后呢，我们下面要看一下啊，我们这里面呢有一个图书，对吧？有一个图书这个对象，那我要看跟这个对象关联的啊，关联的英雄的信息。他怎么去看啊？怎么去看？这个你就要注意了啊。它呢里面呢，它是这个 book info 里面，它是不是没有这个关系属性，对吧？你要查看跟图书关联的英雄的信息怎么看啊？直接呢是 b 点，你注意啊 ，here info 啊 ，here info， 就是我们 here info 这个类名的小写。然后呢，跟一本图书关联的英雄呢，应该是一个不止一个，对吧？它是一个集合，你就直接是下划线 set 啊，下划线 set， 不 b 点 here info 下划线 set 点哦，然后呢，直接在这里面你一点击这里面的回车 ，OK，
它是不是出来两个？你看一下啊，你现在你虽然看不到它里面有，你简单看一下这是什么？是不是一个列表？列表里面是不是两个 here info object 的？哎，那么我们这个哎，刚刚是不是往里面加了两个？它俩是不是都是跟我们的天龙八部相关的？对吧？哎，这就是啊，怎么去查询跟一本图书关联的英雄的信息？哎，直接呢是对应的这个类名下划线 set 点 all 啊。点二，哎，这样呢进行一个查询，进行一个查询啊。好，那么这里面它的一个基本的这个哎增删改查这个操作是很简单的啊，无非呢在这里面我们要给大家强调的就是它的一个关系操作的时候啊，就是你在这里面，当你哎 book info 和 here info 它俩是一类多，那么 book info 呢是一类 ，here info 呢是多类，当你呢去通过 book info 类的对象啊去查询跟它关联的 here info 的信息，那你必须呢是这个对象名点对应的多类的名字，就是 here info 下划线 set 点 all， 哎，它就可以把跟你这个对象关联的英雄的所有信息呢给你查出来啊，查出来之后返回给你一个列表，列表里的每一个元素呢都是一个 here info 的对象。好，反过来，当你呢去查询跟一个 here info 对象关联的图书的时候，我们说多类里面呢我们已经定义了一个关系属性，对吧？所以你在这里面你直接对对象名点这个关系属性，哎，就是跟它关联的这本图书啊是谁啊，这里面你要注意，哎，你这样查跟你这样查它的一个区别啊，它的一个区别。 OK 啊，那么哎上面这些呢就是我们给大家说通过模型类啊和数操作数据表它的一个基本的操作啊，基本的操作，哎，它的一个增加，哎，然后呢它的一个查找，它的一个更新，还有一个删除。那么然后呢这里面还有一个就是你往多类对应的表里面，也就往 here info 表里面插一条数据的时候，你要注意在你给这个关系属性赋值的时候，你要赋值给它一个跟它关联的对象啊，跟它关联的对象。好，这里面还有一点呢，我们就给大家说的这一点呢就是，哎，你如果我们刚刚的这个 get 呢它是查一条，你如果要查询我这个类对应的表里面有多少内容啊，一共有多少内容，直接是类名点 object 点 all 啊，点 all， 哎， get 呢是查一条， all 是呢查所有。那比如说我现在要查询一下 book info 啊，它对应的表里面有多少条数据，直接是 book info object 点哦，哎，你一回车看没看到是不是里面有一个，对吧？里面有一个啊。那么这里面呢，哎，给你返回一个列表，列表里面呢，哎，每一个元素呢对应一条，每一个元素都是一个 book info 类的对象，一个对象呢对应表里面的一条数据啊。那么同样道理，你要查询 here info 里面有多少条，直接是 here info 点 object 点哦，哎，点哦，哎，是不是两个，对吧？哎，这是查所有啊。好，上面这一部分就我们给大家说啊，模型类它的一个基本的操作啊，一共分为这么几步：模型类设计、模型类生成表，通过模型类呢操作数据表啊。